亲爱好不好？新年快乐！今日咱的新歌队退休会，因讲完日即个时阵苗栗的民宿咱做去做礼拜，咱当心来祈祷。为感谢大家欢喜，是个护佑咱的主。虽然咱会受委屈、吞忍无怨，得主赐安慰，咱所有的重担、一切劳苦，完全要来交托主。咱不时祈祷，为你饮食，大家护佑咱的主。希望阮的上帝，愿新的一年，你开阮每一个人的心门，互阮用新的心对主来跑走头前的路程。当心祈祷，靠主耶稣名来求。咱拄则双年团契吼，或者叫做千岁乐团加起来差不多1000个，所以叫千岁乐团感谢主为了今日献诗，因练习足久的特别咱有看到曹太牧师还有陈丢肉两个真正真有心感谢主。一整天的时间已经来到2019年，唔知影大家目前的心情是安怎？是已经准备好对未来的日子充满有真大的盼望，还是因为互过去做的牵绊，使咱的心无法度放轻松？过去、现在、未来，是咱每一个人活伫这世上不断咧经历的时间。过去、现在、未来，当传道咧讲话的时阵，咱的即时的现在已经变成过去。即摆是9点55分，当传道咱讲了话的时阵，9点55分就变过去。有关时代科技网络如何进步，时间对咱来讲，永远是一项奥妙的事。咱无法度了解时间到底对倒一个来，要约远约一个去。时间拢无简单我会记民国76年，我对金门来到台湾，嘛是足惊人的。即阵金门足出名的大家消息电视拢看到金门真紧的时间30几年就过去。去年传到49岁，2019年我变几岁？有人讲28岁永远的28岁，50岁真紧的时间风飞咁快。但是当咱看到过去种种的劳苦重担，无管是你的感情、你的婚姻、你的家庭、经济、病痛，甲你个人的如梦的事，你想要向前来跑走的时阵，其实咱的时间是停止的。咱讲传统，咱时间是停止的。时间是爱有价值的，但是咱一直互过去去控制。像咱今日咱双年团契选的我共款，你今日去看过去，互过去在咱控制的时阵，传统安尼讲，时间是某一个时阵，伊失去伊的意义，咱虚度光阴安尼咱就无法度用专心的眼光，咱专心的这个人，欢喜来面对2019年。面对2019年，上帝为咱所备办老年假日，岁月卡咱地。顶礼拜主日显光牧师咱做了真好的勉励，伊的主题叫做爱记的，爱真做属神的人，你记袂？伊讲真做属神的人爱做3项的改变，咱你考一下，可以记袂？顶礼拜讲的爱记的，第一项爱脱掉旧的衫，第二个，咱的心爱有基督的心，咱爱活出基督的款式。3项，请问有简单做无？传道感觉也是真简单，也是真正真困难。咱信仰的性命无往前就会退后，
咱若无是伫现在2019年，咱第一个主力这时阵开始改旧换新的时阵，咱就会过去旧的旧梦，甲过去的软弱来包围咱的心思意念。咱不但对过去我们无能为力，甚至咱对现在未来的生活，咱会一点仔确定嘛？这是非常恐怖，搁互咱惊的那想。咱对未来，咱对现在，甚至对未来，咱无一点仔确定。就讲毋免讲，咱要慢慢继续教会，要起造真做荣耀上帝教会，真做社区的祝福。当咱的，但是咱都嘛是爱讲，就是咱的拄则问题，嘛是咱人生普遍每一个人拢会拄着困境。什么困境？就是当咱的生命不断受到过去的隐瞒，现在无明，对未来咱非常会惊吓的时，生命好亲像踏入黑暗深夜的中间，这时咱来停落来，我们要停下来。咱来等于创造这世界的源头。现代的人心无闲，太忙碌了。咱人袂停落来，咱的心从来会停下来，因为24小时拢有足侪物件在咧交叉。今仔日咱的经文记载伫创世纪第1章第1节到第5节。咱做伙伫新的一年，咱来读上帝话好无？来，咱摕咱的周报。咱的周报后壁面，周报后壁面咱做伙来读第1节到第5节上帝话，请。上帝创造天甲地，地是空空混沌，清洁明明无暗。上帝是人力水面，当咱的生命混乱的时阵，咱只有回到上起初的源头，咱才有法度看清楚生命存在的目的。什么就是上起初的源头？圣经记载，上起初的源头是一个无时间、无空间，独独只有上帝伫个尔。第1节讲，阮起头，上帝创造天甲地。这段的重点，互咱知，上帝是一位创造者，天下一切的万物拢是伊创造的。这中间包括咱人。创世纪第1节，互咱清楚知影，咱所拜的是甚物款的神。咱的上帝是万有管理者，伊无所不知、无所不在。上帝是超越一切的神。第2节到第5节，你讲。创造是有一个过程的，起初是无形象，起初的世界是无形象、混乱、无定序，是真趴远的景象。当当时地上无任何有生命的花草、动物甲人，是雨水砍灭搁乌乌一片。但是当上帝神为营伫地面的时阵，地上一切就开始起变化，从无法度大的所在变做有通大的所在。第3节开始，上帝透过伊的话创造了光，光代表咱的生命救赎，有时讲也是代表上帝的同在的记号。第4节，上帝看光是好，因为有光的时阵，就会空空混沌的物件会消除。咱毋知有安尼感觉无？有时咱感觉乌乌的时阵，是因为无光。甚至平常时咱感觉哇，咱目睭足光的，咱目睭足入内，看物件足清楚的。迄毋是你目睭内，迄是因为有光伫头前咧照。无咱做一个试验吼，咱即摆大家感觉目睭足光的，看下就做法去。等咱把迄灯光啊
近的时阵，咱就看无啊。光就是这个意思。这座上帝将光较暗啊分开这个动作，代表伊将该放入什么所在物件啊放互好势。分开这个动作，互世界充满和谐甲平顺。第50，上帝互光甲暗好名，叫做日甲暝。有名代表是有真实存在的物件。曹太牧师的爸爸叫做何说林曹太，林曹太牧师这人真正有真实存在。咱建成教会是真正有存在的一物件。好名法国互咱看到是上帝伊的冠冕。咱看是整个创造的事件，咱一般都互咱看到上帝对第一天、第6天创造世界伟大，这是非常的显明，也是事实的事。但是咱也知影，代志毋是咱想的遮简单。创造的代志是因为有上帝的疼，甲上帝的牺牲，然后有上帝伟大的创造。这个顺序是这样子，不是先创造，是因为上帝对咱的疼、甲牺牲、甲有创造。意思咱咧讲是，咱毋是单听伫上帝伟大的中间受创造，搁较伫上帝的疼甲牺牲的中间受创造。既然上帝透过家己的所在创造了这个世界，就表示上帝首先需要从家己某一部分空出来。即个讲法就是上帝爱牺牲伊某一部分，去创造宇宙万物。如果咱所住的这个空间，咱这个世界是有受时间甲空间的限制，安尼上帝咧创造的时阵，互咱感受到，上帝是无限的上帝，伊愿意牺牲伊家己，互无限的咱去参与上帝永远的工程。上帝愿意互伊的永远甲咱的暂时，咱人拢是暂时的，这世界嘛是暂时的。上帝愿意用伊的永远甲咱的暂时连做伙。对安尼，咱应该淡薄会来感受到，咱所敬拜的上帝是甚物款的上帝。历史的一年，这是非常的重要，这是咱信仰的根基。咱若有安尼的明白，咱的上帝到底是甚物上帝？我记得新学院的老师有一个讲一个比喻。上帝创造宇宙万物的过程，就是好像一个妇人怀孕的过程的中间，伊的身躯爱牺牲一个空间，互囡仔来大。这囡仔本来开始是真小的，慢慢愈来愈大。当伊愈来愈大的时候，对妈妈的身躯是负担嘛是愈来愈大，甚至有性命的危险。上帝对起初创造宇宙万物开始，互咱看到，就咱妈妈咧要生囡仔共款，你要行一条牺牲甲疼的路。各位学者，2019年已经开始，上帝第今年一开始就透过创世纪对咱建成教会的兄弟咱来讲话。这是非常特别的祝福。当咱转去看到创世纪的源头，互咱明白一项事，就是只有上帝是创造者，咱是受创造的。咱受创造的人爱知影，咱一生的主权是伫创造咱的上帝手中。上帝的主权内面，互咱看到伊的疼，甲伊的牺牲伫内底。当咱有即款明白，会改变咱的生命观。咱生命中的境遇一定有好有歹，无可能逐工出力的。咱的一生的过程中间一定有好有歹。当咱对上帝有正确明白时，当咱拄着
时，咱的心态、咱处理的方式，就完全无共款。目前咱教会，咱的表面上咱来看，虽然是风平浪静啊，但是私底下咱若去关心、甲了解，就知影，咱继续教会，无管是大人，还是囡仔，有真侪兄弟因的性命，因为家庭、工作、学业、病痛，甲人的关系，因长期来拢无法度应进。因的性命拄到真大的挑战，因的内心受拖磨，因受不住。看到即款的情形，难道甲牧师以及一个同工，阮的心内真正唔甘。因为咱遮的兄弟，因目前的性命的境况是无明的情形，因对未来充满真侪的唔知影。因为伊的性命早就陷入去清险的高度的边缘，但是今仔日的经文带来互咱真大的盼望。咱的性命、咱的时间，遮的主权是属于上帝，毋是属于世界的魔鬼。全都要讲一遍，咱的性命、咱的时间、咱的主权是属于上帝。毋是属于魔鬼，咱就要靠咱的信心，咱来体会上帝的主爱，上帝牺牲一定会放下咱每一个人。传道用咱，毋是用因，是要互遮个苦难中的兄弟知影，咱继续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是甲因共你受苦。上帝一定对咱有美好的呼召。因为苦难是咱每一个人拢会拄着，你今年袂拄着，你换年可能会拄着。阮后生去做兵4个月，做兵进前伊是初二就已经期满。伊做兵进前，伊早讲个消息，叫阮帮伊祈祷，伊心内足艰苦。伊高中是真好个。同学去游泳，去溪边跳水，一跳落去就袂起来。伊心内非常的艰苦，伊就去做兵。伊要期末进前，佫听到一个消息，伊伫台南咧读册时阵，伊伫迄教会咧聚会，有一个青年骑乌托邦互弄死，伊嘛足艰苦。12号，伊伫台南参加告别式。参加了，伊还要转来台北。咱每一个人当时的拄着苦难，咱真正拢毋知。咱来倚靠上帝，咱来掠着上帝。上帝一定带咱经过旷野的试炼，只有经过试炼的人，才有看到上帝创造的奇妙。咱人的一生，拢是活伫上帝的试炼的中间，敢毋是？另外，咱教会嘛，一款兄弟，因的事业、家庭，一切非常的顺利，传道非常的感谢主、阿罗主。但是今仔日的经文，共款对遮兄弟姊妹做提醒：上帝是创造者，嘛是修事的源头。咱每个拢是对上帝来，毋是因为咱有比别人较好，毋是安尼。咱就读过约伯记。约伯记第1章21节安尼讲：我赤身出入母胎，也比赤身归回。守事的是耶和华，守去的嘛是耶和华。上帝召咱每一个人愿意赐予咱无共款的恩赐，是要呼召咱做一个好的管家。只有真侪好的管家的人，才会丰富丰盛的守事，才是意义的。传道来讲一个好管家的，我甲牧师知影，阮来变成1年外，阮常常伫顶面咧讲爱奉献的代志。有真侪兄弟，有私底下咧讲，真无爱阮听阮伫顶面咧讲奉献的代志。伫我以前伫公司上班的时，
共款嘛，教会有真侪兄弟直接甲我讲，是透过牧师妈，牧师妈，私底下你提醒我，某某人毋免奉献遮多啦，你加留一寡钱以后通买厝，这真正是对我有疼心好的兄弟啊！咱教会对旧年开始就有做工程，咱陆续去进行完成。这个工程的完成，帮助咱教会看到真大的愿望。传道真正新年的开始，爱感谢真多的两一当工的付出。今年咱共款有真多咱的信仰的工程的地基，需要咱做伙来带导，做伙的信心的引传内底咱献咱的心力，献咱的时间，甚至爱献咱的金钱啊！爱奉献咱的金钱。各位兄弟，当无限的上帝限制家己的主权，邀请咱有限的咱做伙来同工，这是咱建成教会真应要的时刻，嘛是咱真应要的时刻，敢毋是？但是如果咱大家拢无做一个上帝好的管家，安尼咱建成教会就变成怎样？传道毋敢去想，爱记咧，无进步就是咱，就是退步。毋是讲无进步就会停止，毋是。咱看到教会真正真侪无进步的教会，伊就是起入去。爱了解咱伫地面上有的一切，无管你是温厝，我们的荣华富贵，不过是暂时的，才会真紧会过去。我甲牧师团讲的奉献，不过是希望咱的兄弟，将上帝丰盛手术互咱的一部分，原本咱就应该互上帝部分来献互上帝安尼啊。咱毋通偷摕上帝荣耀。各位兄弟，新的一年咱通诚做我拄则讲的迄位好的兄弟，甲己毋奉献。佫想要主动人去奉献迄位兄弟，传道无客气安尼讲，迄位兄弟所信的耶稣，甲我所信的耶稣是无共款的。传道拜托咱建成教会，咱所有信仰的前辈，爱帮忙，咱就正确，咱美好的传统，爱传承落去。奉献真正不过是要做上帝好管家其中上简单的第一步尔。奉献是真简单的代志，其他有真侪比奉献较困难的。几年前，我的母会民权教会的长老因批过尾来使馆找我开讲，讲一件代志，我足惊。因民权教会有一个姊妹，每一礼拜、每一个月，伊的11奉献是20万，伊的1/10奉献是20万，感谢主。咱来诚侪上帝好管家，阿门。最后回首2018年，咱教会有真侪兄姊妹回应咱上帝呼召甲委身，因真甘心乐意伫每一个团体咧侍奉。咱无管是咱社区的志工，平常时咱会友的探访，咱主日爱宴的服侍，咱查经祈祷会，主日礼拜时，坐坐的招待服侍人员，咱的诗班，咱敬拜团，咱的音控，咱的插花，咱等等，咱每一个团体聚会的活动，因为有大家愿意牺牲奉献，加行一日路的精神。虽然咱一年来咱中间有做的目屎，但是因为大家的疼，互咱教会变成记录和谐有愿望的教会。传道甲牧师真骄傲，会使来建成教会，甲咱大家做伙祈祷上帝的教会。多谢大家一年来的辛苦，愿上帝来纪念咱每一位付出的。
同工。咱大家有注意咱今日的生活有共款无？咱来有时你无共款，咱来看一下，咱内底有爱餐任性的名单哦。哦，咱爱餐名单哦，咱即礼拜咱即礼拜有两个是幼美姐恩德因为任性的名单。咱从一开始，咱的爱餐，互咱教会经历上帝满满的听伫咱的中间。真侪咱的长辈，真侪人，感觉爱的，带来互伊真正，伊心内有真侪的感动，较听伫中间。咱公开部希望大家伫新的一年有法度来参与咱爱餐，咱无法度出力，咱有法度出钱。参与本身就是一种委身运动，会记得咱旧年真紧一礼拜就填满，这是真正互咱足甘心的。2019年，咱继续是咱的异象，咱青泉进信徒，咱做咧较一遍来，咱看咱的做法，咱这意向最重要的，这毋是什么主题，毋是什么目标，这是上帝我甲牧师。我毋知阮会来进行教会牧会几年几单，但是上帝互阮的意向足清楚。咱就是该起做安尼教会，咱出做来读一遍好无来？来，请新传进信徒，万民该祭司。咱读经祈祷，咱是委身服侍，伫彼此三定的中间来起做咱的教会诚侪应用的教会。2019年，咱教会事工计划已经计划好啊，咱也已经开始咧跑走。咱昨天的真理班也开始咧上课啊。咱即期的真理班有人要受洗，咱的师班会退休会，咱的师班引起辛苦。一年通天下拜六拢爱来练习，礼拜了后爱搁练习，因爱充电的。因爱离开咱这所在去退休的，去充电的。13号就是后礼拜，咱新的团契的会长，甲副会后要就任。新人新气象，应该咱有渐渐的感受咱的新的会长，伊拢有新的做法。农历年过后，咱的中一单工，咱也有2天的组织会，咱要邀请到咱对外国来一个牧师。几十人来准备这个组织会，社区关怀试点是浸会长老的努力的带领之下，咱明年要对3.0，咱去年的3.0，咱今年要提升到4.0。这是什么意思？3.0到4.0的意思就是讲，咱毋望咱会使互咱的社区的长辈，搁较侪感受咱耶稣基督的行对的力。还有咱礼拜5，咱的执事美玲执事代表咱建成教会来就任中会咱双联部的部员，参与伫中会双联部的决赛。咱规教会2019年，咱会使讲是内外兼修，咱无论是硬体软体，咱拢准备好要来应征来跑走。新年新希望。毋望咱所有的兄弟勇敢来回应上帝。过去的要做3项代志，属神的新人，咱就记录来。第一个是，咱来脱掉咱旧的衫。咱今日无管是停伊就开始咧唱歌、练诗歌，还是曹太牧师带领咱的敬拜诗歌。内底更重要是，咱咧从2018年。以前旧的衫要脱掉，我们不要把过去一直穿在身上。咱那个旧的衫脱掉。第二呢，咱的心要变什么心？基督的心，基督的心，毋是传道的心，毋是以前的心，是基督的心。第三呢，咱咧活出耶稣什么呢？宽恕，咱的耶稣的宽恕。互咱的性命真正因为耶稣基督牺牲的疼，咱改负满心。每一个兄弟，咱已经法度
经历着咱对起头上帝创造天甲地的时，迄种无受时间、空间限制甲主的同在。我是咧讲啥物？当咱的款式愈来愈是耶稣基督的时阵，咱就超越上述外教甲你讲的三度空间，会到第四度空间是啥物意思？属神的人就是咱会到上帝愈来愈远的时阵，咱就无受空间、时间的限制，因为时间、空间的限制会互咱有真多的劳苦重担。我们有很多的重担，我们很多的压力，甚至我们好的时候我们会骄傲，那你骄傲。但是当咱人愈来愈我靠耶稣基督的时阵，咱的心是无受时间、空间的限制。咱会等去到咱上起初创造天甲地迄阵的时阵，迄阵的美好。啊，到迄阵的时阵，咱有真多会满足甲平安。这是传道期待咱新的一年，咱有安尼新的愿望，咱同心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阮感谢罗你。伫新的一年，愿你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阮知你的创造毋是起初创造就停止，现在你嘛共款也搁你创造。感谢主，2020年找圣囝耶稣基督道成肉体来到这个世间。阮看到耶稣伊限制伊心性，真做上帝的款式，伊真做人伫阮的中间。毋是今仔2000年前离开，如今共款耶稣基督活伫咱的中间，帮助阮每一兄弟姊妹，拢会使真做道成肉体的耶稣，活伫这个世间，真做每一个人，真做台湾这个土地，真做社区，真做教会的祝福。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阿门。